大家好，我是硅谷标老迪哥，今天准备了两只巨头，两只头盔，就是为了跟大家讲一个比较无聊的话题，就是什么呢？巨头和头盔哪个更猛，哪个更凶？虽然话题是比较无聊，不过呢，我们还是经常收到这样的提问，就是，有很多硅友啊，在入硅之前呢，都想了解，因为有的硅友喜欢比较温和一点的。有的硅友喜欢比较凶残一点的，就是比较暴力一点的，最好是拿在手上张口就咬的。当然这是个人的喜好和爱好了。那我们准备的这几只就是比较遗憾，已经有差不多20多分钟了，他们并没有打架啊，他们并没有打架，也可能是刚刚把他们拿出来还比较害怕没有放开的原因。至于说凶这方面来说的话，因为从不同品种的蛋龟上面来说的话，就是我自己上面的，包括我家的亲戚啊，有时候在喂龟的时候，被咬的最多的其实是被头盔咬啊，包括跟他换糖啊，包括长大了呀，我们把它挪到大一点的糖里去啊，包括有时候水体啊，我们要做一些整理的时候啊，到糖里去摸，要把它摸起来呀。被咬的最多的就是头盔。我记得去年快入冬的时候，有一个视频，我们去那个头盔的亚层下膛的时候，还被咬住了啊！我这里还有一个印子，三角的。我们感觉是头盔，它是最凶的，就是拿起来之后，拿到手上之后啊，马上嘴巴张开就要咬人，而且头还比较长啊，它头可以感觉都可以打个转，咬到我的手了。其实巨头呢，实际上被咬的还非常少，基本上。再就是剃刀，剃刀脑袋也很长，特别是总龟，你把它拿起来之后，它很容易就脑袋一弯就回头过来就咬到手，很容易。从我们感觉上的话，是头盔要凶一些，也不是说猛吧，实际上它长得再大，最大可能也就这么大，再猛也猛不过我们人一脚踩下去，是不是？它猛不到哪里去，只是说这个品种它比较凶一点，也可能是一种自我保护。那像这样子的话，我们想看到它们打架的话，基本上是看不到的，所谓的打架呀，有可能就是在日常的生活中突然哪一下子是神经发了，或者说是什么样子啊，追着对方咬或者什么样子，那这种就没有办法再这样子给大家拍到看。正常你把它拿起来的时候，他们就是各搞各的，基本上就不会相互不干，只是要在生活中的突然的一下情况才会发现发生咬啊凶啊这种啊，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情况。至于很多龟友自己家养的话啊，包括还有养鳄龟的，鳄龟很凶，一动那张嘴那个太大了，那个我们这里就不敢养了，太这么大一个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欢迎给我们点赞关注，有问题的朋友请给我们私信或者留言。